今天是10月13号，五连高尾车，我现在在魔术小巴这边，在看我的台客工程车的变身大典，在这安排整个车的图片。放冷掉，还是放纸掉？要露出来，放要露出来，可以炸掉，很好笑。好吧，放横的，放直的，直的吧。好看才讲。地板上哇，蓝七七七呀、啊！马啊，结果结果车啊，马走手搁掺鸡毛笑，以前的床啊来是无人会捡分。马啊，结果结果车，你永远拢有我的身边，隔壁地冤家相约，对咱是无啊一回事。客电力公司两个月后正式上路。有翅膀的台客车，刚刚那个工程师师傅也有讲，我没有看到这么酷的车，连我自己都觉得蛮帅的。